觉得饲养宠物是一件很麻烦的事情，但想一想它能够陪伴自己，给自己枯燥无味的生活带来一些乐趣，又觉得这是一件很享受的事情。但是这些调皮的毛孩子经常喜欢捣蛋，总会得到铲屎官的抱怨。这天看到调皮的哈士奇拆家，主人心里气愤，于是便想教训他一下，结果二哈这家伙竟然还不服气，甚至还敢跟主人叫板，大声斥责主人。看来这哈士奇是要上天啊！主人的严厉也是惹来二哈的争议，总嫌弃我们，你自己就做得很好吗？还不是总想一些怪招整蛊我们，这么折腾谁都受不了啊！再看看下面这位铲屎官，为了整蛊德牧搂着他一起睡觉，而他自己却在不停地打呼噜，搞得一旁的狗狗根本无法安心入睡。他一脸无辜地盯着主人，铲屎的，你在干啥？快醒醒！吵得我都睡不着了。可怜的德牧只能一脸委屈地趴在床上，不过他也因此练就了一项技能，仔细观察就可以发现，他竟然能将自己的耳朵堵上，也是十分厉害呀！不得不说，这铲屎官简直是坏到家了呀！恐怕他现在连打死铲屎官的冲动都有了吧？你知道大象的实力有多恐怖吗？埋伏在井边的狮子本想要蹲守前来喝水救动物，结果却多来了一头大象。在发现狮子后，大象立刻就不淡定了，犹豫再三，直接上前驱赶起狮子，一鼻子甩过去，直接把狮子吓得落荒而逃。大象就是这么强硬的动物，作为陆地上体型最庞大的生物，它们横冲直撞起来，就是狮群都得乖乖认怂。面对象群的逼近，狮子带着一家老小狼狈逃窜，就这，大象还不依不饶地向前追赶着，狮子就这样丢掉了自己的领地。而强悍如老虎，正面大象也是特别的谨慎，一番威逼利诱，劝他赶紧离开，却根本不敢上前，因为即便是老虎，在和大象打斗的时候，也根本占不到半点便宜。花豹就更不用说了，看到大象直接吓破了胆子，躲在灌木后面，吓得大气都不敢喘。距离大象只有10米，彪悍的大象早已发现花豹的存在，为了扫清面前的威胁，直面花豹，表示我已经看见你了。花豹只能灰溜溜的逃跑，又有谁愿意和这个重量级的大家伙为敌呢？俗话说，好奇心害死猫，这次是真的印证了这句话，一点都没错。猫咪看到哈士奇趴在地上，手贱的它走过去开始抚摸二哈的头，不过哈士奇似乎对它没有什么兴致，直接将脑袋别到了一边。没成想作死的猫咪依旧得寸进尺的挑衅它，忍无可忍的哈士奇直接冲着它咬了过去，吓得猫咪直接站起来躲到一边，一脸疑惑的看着狗子，这家伙咋说变脸就变脸，我还没反应过来呢。而接下来的这只猫咪也为自己的行为付出了代价，看到面前的刺猬，它好奇地伸出小爪子抚摸，在看到刺猬没有任何反应后，大胆的猫咪在沉思了一会后，直接一屁股坐到了它的身上。下一秒尴尬了，还没等坐稳，就瞬间弹起，可想而知是被刺猬尖锐的刺扎到了，自己自作自受的得到的惩罚也只能自己受着了。而当他看到正在燃烧的火苗时，也是好奇的伸出爪子触碰，结果直接烫到了他的小爪子，吓得他立马像弹簧一般弹跳起来。这搞笑的画面真是够人笑一天了啊！对此大家有什么看法呢？欢迎在下方评论留言。猫咪是一种非常可爱的动物，尤其是在它们小的时候，一个个软萌软萌的，让人忍不住想摸摸它们。当小猫第一次看到镜子中的自己时，又会发生怎样有趣的事呢？只见这些小猫原本是在妈妈怀里愉快的玩耍，不一会小猫看到镜子中的自己时，表现得有些不可思议，转过头来看见镜子里竟然还有一个妈妈。小猫当时应该是害怕极了，想要躲进妈妈的怀里，可是每天都要哄孩子的猫妈妈此时并不想搭理这个胆小鬼。接下来这只小奶猫看到镜子时，也表现得非常害怕，它不停地打量着面前的自己，动作非常的呆萌，简直太可爱了。同为猫科动物的狮子，在动物园中发现镜子时，也发生了搞笑的一幕。狮子简直不敢相信自己的眼睛，对着镜子不停地乱晃，似乎想从镜中的画面里找到一些端倪，可是越看越觉得害怕，就连动作都是神同步。大家还见过哪些动物照镜子？欢迎评论留言。在人们的生活中，意外随时都有可能发生，可有些时候比意外更可怕的是天灾。面对大自然的怒火，人类根本没有反应的机会。村庄突然发洪水，农场主接到通知，匆忙撤离，只是苦了农场内的牛儿。洪水来袭后，他们被冲入湍急的河水，农场主亲眼看着自己喂养的牛儿在水里挣扎，心里焦急万分，却无法帮助他们。可这时候说什么都晚了，与这群牛相比，下面这群牛是幸运的。在洪水来袭时，农场主提前指挥农场内的几只牧羊犬带领着牛儿向高处撤离。
在洪水发生后，牧羊犬果然照做了。农场主坐在救援直升机上，看着很是欣慰。天灾人祸永远是最难预料的，但是在这些灾难发生时，人们也能见证到真情。在印度的村庄内，突然降下的暴雨引发了泥石流，大量的建筑物被摧毁，村里的小河变成了泥河，里面还混杂着大量的残破建筑废物。正在这时，细心的人发现泥石流里还有一头活牛，这头牛正在奋力地挣扎。人们着急准备上前救助，结果发现泥石流里竟然还有位女子，她身上沾满了泥浆。在人们紧急的救援下，女子顺利的获救，而这头牛也凭借着最后一丝力气爬上岸，勉强捡回一条命。羊驼的脾气有多暴躁，应该不必多言。别看他们表面憨厚老实，但火爆脾气一旦上来，就连自己的主人都不放过。打扫卫生的农场主可遭殃了，我不就是给你剃了个毛吗？有必要发这么大火吗？不仅如此，面对小男孩的挑逗，羊驼还愤怒地向他吐口水。懵懂无知的男孩莫名其妙被羊驼呲了一脸唾沫，内心很是委屈。类似的情况，人们也是早就屡见不鲜了。这些羊驼的自我保护意识极强，尤其是对自己的后代。女子当着羊驼妈妈的面抱走她的孩子，接下来不出大下所料，女子当场就遭到羊驼妈妈攻击。这些当妈的眼里可容不得半点沙子。在这边的农场内，羊驼妈妈产下小羊驼，小家伙浑身都还湿漉漉的。面对这种情况，好心农场主拿出毛巾给他擦拭身体。见到农场主的操作，羊驼妈妈并没有驱赶，相反，她一脸的欣慰，差事的擦干净一点哦。这或许就是人与动物最和谐的相处画面了。熊猫团子的调皮是人们无法想象的。看看这只熊猫不肯回窝睡觉，无奈的饲养员只能强制性的将它抱回家中。即使到了门口，它依旧想要做出最后的挣扎，就是不肯服从命令。随后便对奶爸进行了一些攻击。你这是想干啥？竟然抢过我！我不喜欢你了！在他急忙逃跑时，奶爸又出手制止，瞬间将团子激怒，遭到了他的报复。幸亏这家伙身材矮小，体型笨重，不然这饲养员可就遭殃了呀。作为国宝，他们有着骄傲的尊严，更是饲养员的掌上明珠，容不得任何人招惹。而且这家伙具有很大的脾气。这个团子和同伴打架，可最后的结果却以惨败收场。不服气的他独自跑到角落生起了闷气，饲养员赶紧来劝阻，却没想到这家伙竟然还不领情。而在这边的熊猫竟然还吃醋了，看到奶妈抱着其他熊玩耍，它屁颠颠地跟在身后，快看看我，我在这呢。见饲养员不搭理自己，它竟然还上演了抱大腿戏码。由此可见，饲养员在他心里有很重要的地位呀。前不久，人们亲眼目睹了一只猴子因为招惹科莫多巨蜥而被捕杀，当场被爆头的猴子也是没有任何痛苦地离开了这个世界。对于他来说，这或许是再好不过的结局。下面这只猴子就比较惨了，它竟然去挑衅眼镜王蛇，结果猴子就被咬到了。中毒的猴子狼狈地趴在地上，树都爬不上去了。它开始失去方向感，紧接着张开血盆大口，表情痛苦，想吐又吐不出来，痛苦地在地上挣扎后又朝树底下爬去。难道猴子真没救了？此时猴子中毒的迹象越来越明显，口吐白沫，眼神涣散，看样子已经病入膏肓，能够获救的机会也是小得可怜。但凡猴哥抗毒能力再强点，都不至于落到这样的结局。像是平头哥蜜獾，无论是多毒的蛇咬到自己，只要躺在地上睡一会儿，毒素就能分解干净。但人家也知道自己抗毒能力强，才去抓蛇吃。猴子自知抗毒能力不够，还去挑衅蛇，这不就是作死吗？但凡怀有一丝敬畏之心，都不至于落到这样的结局啊。一位小伙因为特别喜欢河马，所以便来到了动物园中。他看到河马的嘴巴很大，于是便购买了一个大西瓜，准备喂食河马。没想到被人拍下后救火了，可以看到河马张大嘴巴一口将其咬开，西瓜瞬间成汁。在场的游客大受震撼，没想到河马咬合力这么强。紧接这位男子有些不过瘾，于是继续购买了一批南瓜，不管什么大小的河马都能够进食。可以看到河马一口一个嘎嘣脆，整个过程非常减压。
没一会的功夫，河马就全部吃光了。游客看后不由得感叹，果真是大胃王啊！相对于河马，鳄鱼的吃法就更加的生猛了。人们刚拿到河边一只鸡，没想到下一秒鳄鱼就冲到了岸边，这把投喂的人都吓了一大跳。不过人们看到鳄鱼庞大的体格，也丝毫不敢怠慢它，赶紧将其喂到它的嘴里，而鳄鱼也毫不在意，一口就将其吞下肚。不得不说，真是太刺激了。但这边的男子投喂却引来了祸事。起初他投喂了几只小浣熊，没想到却被浣熊一家全部赖上。看着这群小浣熊哀切的眼神，男子的心一下子就软了，只好抛弃钱包哄好他们。现在的动物大部分都喜欢偷懒，为了让它们能够长记性，这边的饲养员直接准备了健身的器材。没有想到这群动物完全不怂，虽然它们喜欢好吃懒做，但是要是真的表演起来，那么它还是有点技术。而这边的主人也是如此，本想让自家的鸟像鹦鹉一样多点技能傍身，但没有想到的是，一番找寻下来，却丝毫不见它们的踪影。那主人非常的意外，搁家好好的，怎么今日找不到了呢？后来找到它们的藏身之处，都要笑喷了。原来这家伙竟然藏到了房梁上。而这边的水鸟也是如此，因为偷懒直接骑到了山羊的背上，搭起了便车。此时的山羊还在前面努力的行走，或许他这一辈子都想不明白，为啥走着走着就步履维艰了。他这边的小鸭子也更加的搞笑，他竟然偷懒让妈妈背，看着他们全都趴在妈妈的背上，都快给压沉了。最后一幕让人笑出声，看着鸭妈妈无奈的低头潜水，足以看出她当妈的智慧。要是再娇生惯养下去，指不定他们会整啥幺蛾子呢。从未见过这么怪异的动物，明明是一只鸟，身下却长了8条腿，而且还会轻功水上漂，这到底是什么动物？要是不知道的，8成是会被它吓到。但经过了解得知，这是一种叫做水蛭的动物。此水蛭非彼水蛭，它们是水蛭属，顾名思义，就是一种生活在水边的涉禽。因为从小在水中生活，所以它们与生俱来就有涉水的能力。小巧的身形，细长的双腿，脚掌面积巨大，可以帮助它们在柔软的荷叶等水生植物上面行走自如。开头的水蛭造型之所以如此怪异，是因为它们在带娃。雌性水蛭在产下幼崽，将其孵化出来后，便会由雄性水蛭承担起看娃的职责。成年水蛭要寸步不离地陪在小水蛭身边，一旦有什么危险，水蛭幼崽就会集体跑到爸爸身边。水蛭爸爸为了提升自己的携带能力，便会将孩子们一股脑地夹住，只露出双腿在外面，迅速逃离。眼前的画面莫名觉得有些喜感，但其怪异的身形也是唬住了不少动物。不得不感叹，它们为了在野外生存下来真是拼了，竟然还进化出这样独特的技能。母狮正在游往河对岸，不料被鳄鱼紧跟其后。在水中，母狮的速度明显要慢于鳄鱼。就在鳄鱼张开血盆大口要去攻击母狮时，母狮一个猛突扎进了水里，才幸运地逃过了一劫。受到惊吓的母狮赶紧逃往岸边，可能在以后的尸生里，它再也不敢洗澡了。而这边的2头雄狮也正在受到同样的遭遇，它们像小偷一样鬼鬼祟祟地要闯过水里游往对岸。可河中是鳄鱼跟河马的地盘，尽管雄狮平时在陆地上如何作威作福，它们此刻到了河里也只能怂得像只小猫咪一样。别看此时的水面上非常的平静，越是平静的画面，河里才更是危机重重。就在雄狮们即将到达河对岸的时候，刚好惊动了在一旁的鳄鱼。雄狮们预感到情况不对，加急脚步往前冲。他们一边游一边探着头观看鳄鱼的动向。在他们马上到达岸上时，鳄鱼便在岸边将他们拦截了下来。没想到平时在岸上被狮子们欺负的鳄鱼，今天终于可以在自己的地盘一雪前耻，把雄狮修理一顿。其中一头不讲义气的雄狮看到情形不对，竟然抛下同伴自己往回逃跑。还好那头雄狮比较机灵，跑进了草丛中才脱离了危险。而这头雄狮却还在拼了命的逃跑，他不知道等下哪里还会突然再窜出一条鳄鱼出来。这危机四伏的水中使他此时像度日如年一般。想不到叱咤草原的雄狮到了水里，竟然也会像一只待宰的羔羊一样任人欺凌。今天这惊险的场景可能会在他的心里留下害怕的阴影，估计他以后再也不敢下到河里游泳了。鳄鱼见雄狮游上岸，自己也不敢再追上去了。他也知道在岸上不是雄狮的对手，如果他赶上去的话，雄狮等下分分钟叫他做人。